大家好，非常高兴和大家一起学习长安与中国佛教这门课程。长安呢，是中国佛教高僧的荟萃之地，在历史上有很多的高僧大德汇聚在这里，翻译佛经，弘传思想，开宗立派。在这些高僧的身影中，有一位天纵奇才的高僧，他的一生呢，充满了神奇的色彩。历史上，汉帝的皇帝为了迎请他来到汉地，曾经发动了两场战争。那么这位才华绝世的高僧呢，就是鸠摩罗什大师。鸠摩罗什是后秦时代的著名的译经家，是中国古代四大佛经翻译家之一，是汉传佛教三论宗的初祖。鸠摩罗什的父亲叫鸠摩罗炎，他出生于天竺的名门望族，是宰相的儿子，但他不愿意走做官的道路，他只对佛学感兴趣，四处游历。后来呀，鸠摩罗炎来到了秋兹，秋兹呢，地处丝绸之路上天山南道的中枢位置，是东方和西方文化的汇聚地。在东晋的时候，秋兹盛行小乘佛法，秋兹国王对才华卓越的鸠摩罗炎非常的欣赏，把他封为国师，并且把妹妹七婆许配给了他。七婆在怀孕的时候神物超解，有悖常日，领悟力特别的强，比平常不知道强了多少倍。由于他经常听经闻法的缘故，他越来越变得辩才无碍，对佛教的兴趣越来越浓厚，以至于下决心出家修行。梁代慧皎在《高僧传》卷二中记载说，始年七岁，亦具出家，从师受经，日诵千集。罗什七岁的时候也跟着他母亲出了家，他的记忆力超强，每天要背诵上千首的集子，都记得滚瓜烂熟。罗什一开始的时候啊，修习的是小乘佛法，后来转而学习大乘佛法，并开始演说大乘的精华要义。他的声誉呢，在西域不胫而走。秋兹王给罗什准备好了金碧辉煌的狮子座，请他讲经说法。在他20岁的时候啊，他就已经成为远近闻名的大法师了。鸠摩罗什在西域富有盛名，西域诸王对他敬若神明。史料记载说，西域诸国咸富舍神俊，每年讲说，诸王皆长跪坐侧，宁使见而登焉，其见众如此。也就是说，每当罗什说法的时候啊，连国王也跪在座位的一边，罗什呢就踩着国王的脊背走到了讲坛的上面，开始精彩的演讲。那么鸠摩罗什杰出的成就引起了广泛的关注，罗什的名声呢很快传到了中土。前秦王苻坚听说了他的大名，于建元20年派遣骁骑将军吕光率兵10万远征秋兹，第二年呢就攻灭了秋兹。那吕光本人对佛法是毫无兴趣的，但是当他看到罗什呢是如此的年轻，心中就大为诧异，于是就动了一个馊主意，强迫鸠摩罗什娶秋兹国王的公主做妻子。那罗什呢当然是坚决不同意这件事儿。那吕光呢就找了一个机会把罗什给灌醉了，把他跟公主关在一个密闭的房子里面。
年轻的罗什呢，就这样破了色戒。